第三十一题 ，A 到 D 选这段时间只在做何种运动？我们可以从图上面可以看到，它应该是做一个等加速度运动，而不是等速度运动，所以加速度会一样大。所以我们知道呢 ，A 选项跟 D 选项是不对的。但是呢 ，B、C 要算出来的加速度有多少 ？C 说的非等速度是所谓等加速度运动，做法呢有很多种。第一个呢，我们可以要去用代公式去解联立方程式，代 S 等于 V 0 T 加二分之 AT 平方 ，V 0就是在 A 点的速度，然后呢把时间跟位移带进去来求，或者是我们可以画图形，然后呢画出个图形，然后从 A 到 B 呢是 5， 然后 B 到 C 是 7， 那么这个是十分之一秒，这个是十分之二秒，那这个是 V 0，那这边可以设成呢 V 0加上。AT,A 乘以十分之一，这个设成 V0 加上 A 乘以十分之二，然后去算面积带进去求，这样都可以把它算出来，但是会比较麻烦。那么老师上课讲过一个方法，就是把它减两次除以时间的平方，那么这个5就是已经减过一次 ,7 也减过一次，所以再减一次是 2， 然后2除以时间的平方，时间是10赫兹，所以间隔是十分之一秒，然后平方，所以呢就变成200，所以呢200公分秒平方。所以我们呢第31题问我们说 ,A 到 D 点这段时间只在做何种运动，我们答案选的是 C， 为非等速度运动，加速度为200公分每秒每秒。